我叫杜万寿，今年81岁，家住在中国天津。以下见证视频代表我个人言论，是我本人真实的亲身经历，分享给大家。以前我患有脑萎缩、脑梗、高血压、胃部有纤维化病灶、经常咳嗽、吐痰。我从1月份开始吃 NMN， 开始我身体有了些变化，例如皮肤瘙痒、咳嗽、吐痰。眼睛睁不开，吃了有1个多月以后，我感觉我的变化挺大，比如眼睛，原来有白内障，现在看东西呢比较模糊。后来吃了这个NMN以后，眼睛看清了，眼睛也睁开了。肺里痰呢也吐得多了，有时候这痰呢一直吐好几天。脑袋思维呢清晰了，不像以前那么混乱，说话能力比以前强了。皮肤瘙痒也好多了，现在就是皮肤瘙痒，完了以后这个皮肤变亮了，比以前细缝了，脸上光泽也有了，头发也变黑了。所以自从吃了 NMN， 我的身体一天比一天好，比以前有精神了。上下楼也不费劲了。所以我要感谢 NMN 公司给我带来的福音。